没有，我想在这儿摆个摊儿的。摆摊儿摆不了，我车子拉不出去。这也不影，我再往前开一点，要不然。往前开也不行，占着我地水不行啊，我车子拉不去跑。这也不影响你走啊。我怎么出去一会儿？这直接就出去了。你花钱吗？还上这儿？我们这地区我们搁这花钱租的，你得花钱。没有，我给钱也行。快走吧，没地儿这儿。哎，非得晒着太阳。我修东西的。这有卖盐的，什么？这有走买卖的卖盐的。这有个卖东西的。那他人呢？他没来着。啊，他没来，我在这摆一下呗。不行，我就摆这么一回的。他要来了怎么着？他要来了我就走呗。你别摆。这都几点了，他就不来了呗？他不来了，我也不能在这摆一下。服了。他发这个喇叭能修呗？可以拿来看看。拿来看看。对。这时间长电池不行了。电池不行了，能换。能换电池？能换。换成电池解决了。免费，我这什么费都不收。电池免费啊？对。免费给个电池啊？我都给出去好多了。哎，那个黑白电视还修着？黑白电视我不修不了。真的呀？只修小东西。真的免费啊？真的免费，我是做视频的。看电池了没？好像是比这个电池大点。我知道那种应该是铅酸电池，可以换这种。你啥时候走啊？11点多吧。11点多，明天还来吗？只来一回，一个地方基本上就是只来一回。要电池坏了，人家接触不良能给修修是吧？都可以修，都免费吧？都免费。对。手机呢？手机不管。手机不管。对。行，我先拿一下。好。哎呀，这本来都想走了。来这儿说说看，说不定您的小家店马上就能恢复活力。是不是有东西修没？这小师傅，你给我有法配这么个骡子吗？这么小点儿的小骆驼给上，这有名字的。这小机器上面，这上面都大。不行，有点大，这个还得再小一点。有这样小个螺丝，但是没有另外一头啊。这个是塞进去是行。哎，师傅，我用这个给你套上点吧，拿这个套住它，也不一定非上那颗螺丝啊。你套着吧。这样给它套在这儿。你上那小骆驼，把这小骆驼还放进去啊？哎，哦，这个还放在这儿，对，给它固定一下。还跑不了了。行，这儿看着也还行。还挺好，啊。对，他怎么也跑不了了也。跑不了了，他就行了。哎，师傅，行，给。多少钱呢？我真不要钱的。你不要钱呢？我这不写着了免费。是啊，你也图么呀？我做视频的，我就是拍视频发到网上。这么好事儿。这边要再套上一个也更好。啊，要不这个丢了啊！对，那再套上一个吧。一对儿。哎，这挺好。哎，这回丢不了了。对，这回他就跑不了了。行了。这看着两边也差不多。哎呀，谁看这呀？啊。哎，怎么着？是不是有东西修没？哎，他不要钱。要不说得谢谢你，这不要钱，怎么回事这眼睛子？这个螺丝掉了，腿掉了，你找不着螺丝给我套上了，不是？你想这什么需求了吗？冰箱？那修不了，冰箱修不了。它这个水老有水老是冷藏里边有水是吧？啊。它有一个排水的一个眼儿，你找个东西通它就好了。它他妈就冻了冰了，老冻冰。老冻冰，你温度调低一点就行。怎么调行怎么调啊？可以拿来看看，可以能修。电户呢？能修。那个多少钱呢？不要钱。啊。我们这离这远。我就只来一回。我想找你修，我
怎么联系啊？我那不是那胶圈坏了。我没有那胶圈，你要不通电什么的，我这能修。这插火车头，这火车头嘛，啊，你有五百的插上不上？这把子给，我爸怎么拿什么长这个？这个东西啊，是个白的就插上的。什么颜色的无所谓，还是这插头？不这样的，还是这样的插头？不是，还是这样的插头？这是这个。哦，这把，你这是连着提的。哦，它一把拔下来了。你拿过来，我给你看看呗。如果坏了的话，我给你换一下。你最好拿过来，我看一眼。你要不方便拿的话，你就把这根线拿去用就得了。这线呢？啊，是啊，我给你钱，我买这个。我不要，你最好看一下你这是什么样的。它有些这儿有个缺口，这个就装不进去。你要不你俺这还来呗？要来我就来这一回。哎，老师傅，你那怎么？啊，就来这一回。我这有个电锅，它等着。他不开锅，你拿过来看看呗。我看你俺这不来了，你俺这不是要来，俺这就拿来了，俺这要来你都不来了，你这要不来了。我再找一下看有那种线没，我找一下。你要来之后，我把我这线我把它拿下来，你看看。没拿那个线。那你就拿这根线回去试一下，看行不行吧？是不是俺这还给拿了，你也不来？不用给我拿回来了。你要来你，我还试试。哦，拿着试试也行。是不是有东西修？哎，这能修吗？不是你那胡子。我那胡换了个座试试呢，你看看。是啥？只要是线坏了少了。哦，还有法能吗？这是几个？这俩。要是用这个，你得把壶拿过来，我好试试。不用拿壶，我那壶试着呢。这个怎么都锈死了都？不知道，要不锈就拉倒，能锈就看。这是这跑，也折了跑电两这。可以修。给你这换一根线就好了。看着应该没问题。这不是，这是这根线，它。这不全这烧坏了，这就行了。行了，行了。你一看都锈了，就是你水老接多了。哦，水老接的对，老接的太多了。我卸开了，我弄不了了，我都撂一边了。行了，行了，哎，这个线也更长一点啊。行，这长点，这要修不了就别修了，看看修一看。这个能修不了。他拆开了吗？我拆没拆？我也是。这个是三角螺丝的。你这小电柱可多呀！哦，什么样都有。啥都有。它这个呢，看看是哪儿模样的？都是沾水沾多了锈了。都是水弄的。找不着卡尺了。拿壶去吧。拿下去吧。你先给他去，我拿壶去。要不你师傅，那你不麻烦呢？不好量。不用拿。好像差不多，你还最好拿一下去吧，还是？我拿去吧，你到手。我拿去。你先给他修吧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先修黑的，先修白的。哪个都行，还两个呀？这个是新坏的，这个是坏了这个卖这个嘛，试的日子不多就坏了。它应该是要做这个是烧水是红灯，不烧水是蓝灯。先测一下这到底是哪儿的问题？这儿的问题。热了个歇会儿。座没事。哦，加热管没事。开关也没事。好像是这个座坏了，别处都没问题。就来这一回。就来这一回。哦，你要能拿一下就拿一下去呗。像是一样。我说发度是这样。哎，就修么呀，张队长？对吧？就修小家电呗，小东西。小东西。哦。那个
匣子能修吗？能。人是小家电的，你当个多，人不是电视、冰箱的行。对，不是电视、冰箱、空调、洗衣机那些就修。吹大，他能不来，他怎么修？他也能修啊，这。你这安全这人就看不出脸来，还挺忙哈。啊，他离这不近。我们头一天来呀。他都来这一回，你咋说？他都来这一回呀。是头一天来，也是，对，也是最后一天。哎，你明白了个？哎，看我这万能表，我这万能表好像烧了还好了，扔了。你先修你要不？是这个？我这待会儿再修这个。这个正好这个，我叫10了哪了？这都是能人的。哪个正好？看看。那个什么，都自己瞎修不好。是不是？修最多的就是这些东西啊，对。还有活，人家干这个干我有什么活？不仅仅他到时候接触不良又坏了。对，脑子懂事的都找不着你这。这10字的，10字还有这事儿了。啊，对，为人民服务，上山下乡。我这样的都收，哎，还得打劲儿。螺丝行。做无名英雄。我这不是做无名英雄的，我这有粉丝，嘿。我知道，你一说我就知道那个。这个价上修成最少5块，最少。啊，对。这都破皮了，拿过来糊我量一下，看看，哎，看对不对就得了。哎，半球，一个半球，18年，哎，半球。拿那个胶带，拿胶带粘那个，得用的那个点的那个。行，拿胶布粘这边。怎么也得缠一下，它都破了都。行了，好了，成一个。哎，这个又怎么了？啊？怎么喝茶呢？我进来一回还不都得了，坏了我这。哦，这个线烧了。我不知道。这看都看出来了。哎，这个开关在底下的。线应该是线烧了。线烧了。哎，这个又是这种螺丝。好家伙，人上网你们啊，你这家不可不少。哎，他这。你要不你这边弄不了，你弄不了。我拆了半天也没拆开呀。这个3角的，关键是这不是10字的，你要不是这个又变成3爪的了，又一种。3爪的你5爪的感觉不行。这儿应该没事，就是线那边。它不通了。哦，我换根线就好了。哎。你看他就好，人家咋？他这叫烧了，哦，这还这个，他研究回来，他看这他说别使这样的，我给你买个好的吧，哎，80块钱买了个好的，你还日子不多也坏了。你看多这上面，你就拿这事儿不要钱，不要钱啥？哎，就是不要钱我，还不行啊？还不行。我也是。哎，有电呢。这儿也没事啊。这修什么的？修小家电。修小家电。你要讲哦，这个为这个问题严重了，这个烧断了都已经。烧断了。烧断了。想办法再给它接一下。行了，就这一次机会，给它粘上吗？要给它粘上，不粘不行。拿那个什么胶是吧？你看这都不好弄。这个胶还没开口了，再坏了就不用修了，是吧？对，再坏了就不用修了。还坏不了了。再坏没得修了，很可能再接触不良，这也打上点胶吧。它已经烧的都锈的烧断了都。哦。再坏了没得修了，这是好不容易给它接上了。不得10块钱呢？这个胶没有，几块钱？就是2、3块钱。不是这个胶是，它能耐点高温，能耐200多度。那你这个胶能卖给我？这个胶卖啥？你要用，你拿一个走呗。要，你拿这个走吧，刚打开的。可以。看你这个。
这可给你选命啊！这边说买一个给我买，我这10块钱嘛。哎，对，你看看，这不给你，这家伙我老占个东西，我这个胶就是它凝固的慢，你得等好几个小时。啊，那没事，你这不光要钱，白给你啊，对，这按照这好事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可以的。回去就这样，先放几个小时。行，等胶凝固一下才能用。换了买一个。你把这些的趁机我这好了也不过去了吧？哎，看看这座儿不是吧？都测过了，都没问题。行了，地方不行。对，我这是电池不管用了，我充上电不管用。这不是这个电池是多少年以前了？这个电为什么说呢？这个电池得有20年了。往这不是不是？哎，我走了啊！哎，好嘞，哎，慢点儿。这都没用了。都没用了，这，哎，可能还有点用，线还有点用，头没有用了，头烧坏了。哎，对，我刚才为什么不给他换个头？我这有头的，为什么直接换了根线？哎呀，对，哎呀，想啥了？这个线是铜的，把这皮拆了以后能卖10几块钱一斤。这会儿一天过，这一会儿炸这得了，我这怎么看着呢？哎，哦，没问题，这个，哦，走一把哦，这个陶瓷的这个头，哎，不是陶，不是塑料的头，我老的就这个掉下来了啊，这不老你看吧，我就说它不一样，这有一个槽，这个，哦，它有2种线，这种线我没带，这个竟然没地线，这个，你这个线是个好线。没有地线不好呗？啊，没地看，我咋没这呢？哎，这儿对，还有胶的，哎，还有的。啊，胶啊，这跟那个胶是我这个一样的，这个跟那个一样，只不过这个是黑的，那个是白的，一样，颜色不一样就是。哎，拿胶给你粘上就得了。都得了。你别动它，给你粘好。是啊，动它行。修电器呢？免费修。啊，没收，哪有这好事了？不要钱。免费维修上家电。哎，哪有这好事了？哎，你修啥呀？我修个。行了，哎呀，师傅你先回去放几个小时，再把这胶布扯了就得了。是啊，电弧也能修，电弧。我光修电弧了，今天修了好几个了。哎，我这电弧这谁家都抻几个电弧，带坏这边电弧。哎呀，你忙着吧。哎，好嘞。喂，这样行，能使。就来这一回。一回。没准儿，也不是135，也不是246。没事啊。喂，行，能使。啊，把这个电池放在里边。一个电池行吗？这一个电池比这容量都多了，顶这2个。哦，你说行不行？行。这是锂电池，这是以前的东西了。能好几个这电池，能3、4个粘上。哎，不用，刚不试过了，这一个就能用。行，哎，这个应该是我上小学时候有的这个东西。啊，对，我上小学时拿个这，熬电灯。他说20年。放磁带的都用这个东西。那个充个电那个小灯泡，给它一搁。哇，这质量挺好，这么多年了，这塑料还挺好的。你那塑料现在出那塑料一掰都碎了。对，它什么都有啊，真是。这个是充电器。啊，充电器。对。啊，能充电。拿你手机那个往这一插。就充了。哎，对，这电饭锅我都修得了。修得了。明天还来吗？就来这一回，就一回。明天不来了。哦。在哪老找这事儿？免费。要是明天还来呀，我给个钱啊，给个钱。不，他也不来。就免费的，就来这一回。以前你就是给钱他都不要。得几点到啊？最早也得11点半。
那我叫你拿去。嗯，行行。哪着？我小狗似的。你还不加拿去？那不拿去，这早10点。2分钟。这没修好了，你都拿过来了。我拿去。快去快回。不是，看不见啊。看不见。喂，哎，行了。充电的话这样充，你插上它就是亮红灯。啊，对。充满了电就是绿灯。哎，你俩找这。但是这个胶还没有干呢。啊，行。你先这样放着，放几个小时。啊。这个还有那个什么呢？就是废电池。这不还能使了？啊，能使就是费电。费电这不叫毛病啊。这电池应该是能买，你从网上搜一下呗。我搁网上搜。哦，你后边这个啊 NP120就是它的型号，你就搜这个，你就搜 NP120。哎，拿手机一搜。哦，手机搜着。这个卡好像行的，没问题呀。行，那么着吧，谢谢师傅啊。哎，没事。就是不常来了。啊，常来请你吃饭去，走。这个怎么了？这个它报不住电了。行，我走了，师傅啊。哎，好，这个你看是怎么回事？哦，内置电池的，换电池呗，电池不行了。你看这里边，走，全是电池。谢谢师傅啊。哎，没事，用这个也行，这个容量更大。嗯。哎。哎，不是从那儿拆，这儿也没有啊。正常来说，它看不见螺丝，就应该是这个网能取下来，在这网底下有。哎呀，就是在这儿的。哦。这它肯定存不住电了，就这么一些。哎，你要给他换了电池要钱的？不要啊，也不要，都不要。我修，我换件我得管你要钱。不要，都不要，都不要。你不知道他们那个电户，就用换线的，你就这样的比原来那个也得强吧？肯定啊。这个是2.5万。我这下子搁了好了。脏了这。一大伙子看好了。你开始你不得学这个呀？是慢慢学的吧？嗨，自己从小就爱好这个。没学过。没学过。没有，全是自学的。啊？吹风机，你看什么毛病了？可以拿过来看看。开关好像有点接触不良。这回就对了，还有点接触不良，这回好了。小家电免费修，小家电免费修。家里的收音机没声了，电饭锅不加热，小家电免。好了。蓝牙模式。好了。蓝牙模式。线，先聊。这个锅怎么了？这线还挺新。还什么毛病啊？这关系老断电，叭叭的响。老断电应该是接口的问题呀。这看见烧黑了没？哎呀，我这现在没有这根线。哎，对，这俩还没贴上呢。扎好。行。这拿不出了，这是老包，叭叭的包的断的。没有问题啊，就是这儿插头的问题啊。看你这是多耐心。这差不多也刮干净了，差不多，就换根线就得了，这根线不能用了。对吧？确认一下里边没毛病就得了。哎，搞了半天油不给上去了。对。你说有这么好的人吗？这世上都说坏人多，这是最大的个好人。你说人家多热闹，劲儿出汗，还白给你修。好了，哎，师傅。
我走了，先师傅。哎，好嘞好嘞，您慢点啊。没事，真热。这边怎么这么黑？不用，抽磕吧，没事，一会儿别着急。它的这个小瓶子梅子，叫小薇。是长粒儿。二师傅，来抽根烟，哎。我这我都不住钱啊。我是拍视频的。说那咱几个知道是得。这成了那个点。这个也没法试，这个。最后我一想这，我一想这线也不行了，这个线。给你拿一根，给你试一下去吧。还别根根线啊！哎呦，这老师傅让手累出汗。你还给我上这试一下吗？我这试不了。哦，没电。哦。对。哎，师傅，你这弄什么？我这个，光灯亮这它不烧水。给你修个小家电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维修。还带个一个东西，要不要钱？我做的什么呀？这是做的短视频，为人民服务吧？啊，为人民服务。为人民服务好。录的小视频呢，这是。对。我看您这不是这是个录像机吧？嗯。哦。时间都有多。哎呀，不，这个应该误拆了，这儿应该没事。看出来什么问题了？这儿烧了。这个头烧了。哦，烧了。要不是干什么也有事做。哎。真不低。哎。今天光修这烧水壶了，还以为误拆了它呢，它确实也坏了。看着一点事没有，它就是断了，竟然。找一个。你们村求这干什么的？我老看不求得上班呢吧？上班呢。他这上什么里不上班呢？穿个多少年？保的366天，他们这老批不下来。我们这书包别站，我们又吃不上饭的少。这王法不关心的，小孩们听话的话，娘照顾呢。这是电视台呀，是怎么着？方便群众。方便群众的，干的是为人民服务的，挣工资呗？没有。没有。电饭锅能修吗？能修。能修。你走吗？我一会儿弄完就走了，你拿去啊？你拿过来要多长时间？一会儿就拿过来。那你拿去吧，拿过来我给你看一下。我给你看一下，他不要钱。这年纪大的，我晚点走也没事，那你赶紧拿去吧。你走是怎么？我有15分钟就回来了。哦，行，我等一会儿。这多好啊，这态度真好。你这个微信号是个什么呀？我也给你点个赞去。行，换个插头。应该原来插头还能通电，但是因为这个它烧了。哦。所以现在都换了，都好了。好嘞。哎，师傅，这个怎么了？我这个。也是正常通电的，1档它行，2档它不加热了。你到家一通过。我血糖高，这20年了。这个修不了了，那个管坏了已经，那个管已经烧断了。哦，这个修不了了。这个1档行都是慢，还能烧开水。哎，要那么着，你能烧你就走着试。我这上。对，它这里边是有2个加热管，有一个烧断了。哦，不行了。不行了。他救过56岁吧。现在是个，我带着你，咱们吃点饭去。不用，老师傅，你不用管我，一会儿我就直接走了。你下回还来呗？不来就来一回，就路过的正好碰见，拿过来修一下就行了。有时间我带着咱吃点饭。不用，师傅，你赶紧回去吃饭去吧，你不用管我这儿。谢谢。哎，没事，都小事儿。我都回去了。哎。行，老师傅你慢点啊。哎，师傅拿过来了。哎呀，多少钱？
不用。不通电了还是？我哪知道啊？我哪不是给它插上电，它亮不亮啊？不亮了。不亮了。不亮也是没电了呗。人家有人都去。这谁修？修这的连一个年纪大的都没有，不是连一个年轻的都没有。年轻的都上班了。不是年轻的，他说这给我早扔去了，这个还老写。我说你拿就不拿，我也不要钱。可是彻底锈死了。我有你的，给开了。这是哪里的？定兴啊。定这多远呢？得有100里地啊。那么远呢？嗯哼，我过来得100里地。好家伙，这得回去都歇了。加热的没事。我给你说这，掰个得不得？掰，行了，一会儿弄不回去了还。行，没事啊？好了，弄好了。哪儿的毛病了？就是接触不良了，里边进了，应该是进了什么水呀、还是什么米汤啊什么的。试一下。好了。好了，应该是好了，是不是你那个线的？我来测一下，看线有没有问题啊？线没事，可以了。这得了，你也该收摊了。哦，对呀、我也该收拾走了，该。麻烦你了啊！哎，没事。行，老师傅你慢点儿。又是修到这个级已经散了，就是